所以在同事眼里你是女超人，是有点夸张，也有点好笑，所以我就不怎么敢把它挂在墙上。我是梁玉新教授，我是国家传染病中心的主任。我可以说是比较稀有品种了，因为当我进入大学的时候呢，我要从一个完全的华文教授媒介转去英语。我的工作是研究、了解病毒、细菌、微生物和其他对我们人体有害的生物，才能有效地预防和控制它们。都市生活紧张忙碌，能像这样来到大自然的环境里呼吸下新鲜空气，真的很不错。对国家传染病中心主任梁玉新教授来说，他的工作自然很忙碌。如果碰到有传染病的疫情，更是一刻都不能够松懈。就像去年一整年，因为冠病疫情的关系，他必须经常不分昼夜的和各国的专家进行视讯会议，了解最新的疫情情况，以确保我国的防疫措施到位。当时他肯定面对了很多的压力，所以我今天就约了他来到汤生自然公园，想要和他散散步，同时放松一下心情，聊聊生活。哎，梁教授你好，素涵你早，你早。哇哦，非常感谢你这么早赴我的约会。其实我是很感谢你邀请我上这个节目。不会，非常感谢你抽出宝贵的时间。那来过这个公园吗？没有，这是我第一次。我也是第一次。不过我们今天来这里是有原因的。那我刚才看了一下这个地图啊，我建议走这条1.5公里的这个路径，就是红色的路线嘛，就是这里。我们一起去看一下吧。好的。平时你有这么早起床吗？平时没这么早，因为今天5点就要起床。平时的话大概是6点多，就是要赶到8点之前到我的办公室。8点之前要到公司了。那么周末呢？周末你平常会因为平时要很早起床吗？会比较睡得晚一点吗？尽量了。老实说，其实星期六呢，我就很喜欢出来到这种野外的地方。散散步啊，锻炼一下身体。星期天呢就可以睡得比较晚一点。那其实去年因为冠病疫情的关系，你的曝光率是非常的高的。那走在路上，会不会有比较多人认出你呢？也有一些人会认出我但是我觉得戴上口罩其实是很好的。真的吗？因为不那么容易被认出来，而且我在野外一般上呢都会戴个墨镜，所以呢就更难认出来。而且很少看到你穿得这么休闲对。但是还有一些其他的公众呢，有时候他们会认出来，是他们会问我，就是我有这个医药的问题，可以上前来问你一些医药的问题。对，你知道我是怎么认你的吗？你的发箍。这是我的一个标志了。所以是从小就喜欢发箍吗？不是，这是从我开始做那个传染病那个研究工作的时候就开始。因为呢我们特别讲究防范交叉感染嘛。所以对这方面老实说是比较注重，尽量让那个头发少碰触我们的脸部。还有呢就是碰过了一些可能被感染的东西的时候呢，就要很勤快的洗手。所以就养成一个习惯了。这就是我们带你来这里的原因。这里以前是海南村。我们知道你是海南人。对。那么以前也是在海南村里面长大的。那么这些照片当中有没有一些情景勾起了你的回忆呢？我想最勾起回忆的呢，就是那个小孩在树上的照片。因为我记得我小的时候呢，在我的家的屋的前面呢，就有一棵大树。因为你可以爬上去，你可以坐在那里，也可以躺在那里，所以是很好玩的一个地方。
所以小时候的童年生活非常的开心。童年是非常的快乐，因为在那里呢，我有一大群的小朋友，跟我都是同年的，所以是很好。就是大呼小叫那一大群就可以出来，我们就可以玩各种不同的那种乡村的游戏，也不需要玩具，全部都是在自然界里面可以找到的东西。我母亲她特别会煮海南鸡饭，所以当她在世的时候，一般上我不在外面吃鸡饭，因为根本完全无法跟她的拿来相比。所以你的乡村以前是在哪里呢？位于新加坡的哪个角落呢？我还记得就是在大巴窑的一个角落，因为呢我的小学是在马里斯塔山。你的童年生活可以说是无忧无虑的，对，然后都是在大自然里度过。对。那你觉得你的成长经历怎么样影响了你呢？其实我童年是真的是很快乐的，所以我就觉得说我们应该延续把这样的一个快乐带给下一代。在下一代的教育里面呢，我是给他们一个很开放、很自由的那种生长空间。就是没有强迫他们读书啦、补习啦之类的东西，让他们选择他们的喜好。他们也是像我一样好动，在童年的时候，所以就喜欢在外面玩耍。你有几个孩子呢？我有3个。现在几岁了呢？现在都大了，我的最大的也差不多要到30岁了。对啊，有吗？这棵就是红毛丹树，这棵你看这个很大的，你那个万年青垂下来的那个大大的，那个就是红毛丹树，那个就是红毛丹树。所以跟着你来就对了，你还可以帮我就是介绍一下自然环境里的一些。你还记不记得说几句海南话？就是好多年都没有说海南话，就是我还记得那个时候就是讲华语运动嘛，所以就是大部分的人都开始不用方言，就是讲华语。比较常用的一些大部分的人都听得懂的海南话的，就是吃饭的嘛，就是夹尾。这里有个标志，看一下。好像是在谈一个海南家庭，应该是他们以前的住家。这户家庭应该是从海南岛去到香港，然后途经经过越南来到新加坡的。我的父母是在大约10岁左右的时候呢，就下来南洋，也是坐那种很小的帆船。我记得我的母亲就说，好几个月的时间才能够从海南岛到达新加坡。途中所受的痛苦，他觉得说真的是难以言没了。主要就是卫生条件不够，饮食嘛，食物呢都分配的不够，所以呢他就有那种水肿的现象，还有严重的那种营养不良的现象。所以是很辛苦那个时候。这里好像还有一个遗址，看起来好像是卫生间，还有水管哦。对对。听你讲的一口流利的华语我很好奇你以前的教育背景是怎么样？传统的思想呢是非常的牢固，所以我是在那种环境里面长大的。那么对华文呢，他们的那种重视的程度是非常的高。我的中学呢是在德信中学，因为受华文教育，所以德信中学当时呢是一个相当出名的一个华校。总的来说，我可以说在我早期的求学时期呢，生活还是过得非常的快乐，因为那个时候去学校上学，很多时候呢就是读书和玩耍，就一大群的朋友。是很难想象医科的学生说求学是玩耍。这就是一个不同的地方。还有呢就是我可以说是比较稀有品种了，因为当我进入大学的时候呢，我要从一个完全的华文教书媒介转去英语。在环境跟语文方面有很大的那种冲击，也可以说是相当困难。这里还有一个告示牌，是关于水井。以前家里有水井吗？有，我小时候在我的家的大门口外面就有一个水井，大概是这样子的。我就记得我小的时候呢，大人就会警告我们不可以靠近那个水井，因为那个水井的水是相当深的。每次看大人去取水的时候，好像是在玩耍，其实很好玩。水桶丢下去，那么再收回来。大概是6、7岁吧，我就想偷偷的也学一下，也把一个桶丢下去。那么要取水的时候，差一点就整个人滑下去，差点掉下去，差点掉在水井里面。那么过后呢，也不敢告诉我的父母亲嘛，因为怕被骂嘛。
大学的时候，医科是你的第一志愿吗？其实不是的，因为那个时候的考量方式就是不要给家庭带来太大的经济负担，我就选择商科，就是3年，因为医科呢是5年，而且呢医科的费用是比其他的科目都来得重。但是问题就是，当我的生物老师发现我选了商科之后呢，就发了一个脾气。那个时候他就觉得说，我教了你那么多生物，我就想我的生物学生里面最少呢有一个能够当上医生。后来经过多久，慢慢才就是跟得上进度，或者是适应？差不多过了1年半2年呢，才开始比较适应用全英文的教书媒介。但是呢，我也很幸运的，就是一部分有华文根底的学姐或者是学长，他们也在旁边鼓励我们呢，就是帮助我们自己做老板，所以他创业，他自己创业。在拍摄这集节目之前，我对梁玉欣教授的认识始终停留在他的医药专业上。他是少数能够用华语把复杂的医药理论清楚解释的专家。在进一步接触之后，我才知道，他有今天的身份和地位，并不是理所当然的。但是，当他在述说当时他所面对的困难，还有他怎么样克服这些挑战的时候，神情和语气都非常的淡然。不过，我觉得，如果他没有坚强的个性和毅力，这是绝对办不到的。他也难得分享了他的成长经历，还有家庭背景对他的影响。他的成长过程淳朴，这或许解释了为什么他的个性可以这么随和。这里是俗称 Allside 的传染病中心旧址，之所以有这样的称号，就是因为门口这只黑色狮子的标志。这里除了见证新加坡传染病学的发展，也是梁玉欣教授事业上一个重要的起步点。今天我要和他重游旧地，听听他分享当年的点点滴滴。Hello， 梁教授你好。你好，素华你好。那这个地方以前采访时候有来过，可是自从它关了之后，就没有进来过。没想到我还有机会进来。那以前来的时候，其实都匆匆忙忙，没仔细去看。这个地方挺大，大概有10公顷。那么是一个很好隔离的设施。它的建筑物跟建筑物之间，它的距离是非常的大，而且呢，它是一层的。这里的话呢，就是整个平面图。那么这里呢，就是我们的指挥中心，这是我们的办公室。这是你的办公室。开始的时候呢，我是在这个办公室。那么过后呢，因为工作人员的数量比较大，那么我呢就搬过去813。这里其实也是你事业上的一个很重要的起点。那在这么多的地方当中，有没有哪一个角落是对你有特别意义的呢？那么我在这里工作了大概20年左右，所以每一个地方对我来讲都有一个很好的回忆。但是呢，我可以先介绍你的就是艾滋病病房。教授，你还记得上一次你来到这里是什么时候吗？其实已经有好一段时间没有到这个病房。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的主要的治疗艾滋病病患者的一个病房。那么之后呢，我们又加建多一个病房，主要是那个时候病患者数量增加。在我们的医疗系统里面，因为他们受到很大的歧视，就是很多的病患者呢，其实他们在别的地方没有办法找到愿意治疗他们的人，所以我们就有特别的这些设备是专门是给艾滋病病患者。这里有什么设施呢？我们就设立了一个静脉注射的地方。这个主要呢，就是因为艾滋病患者，因为那个时候的药物并不发达，所以很多我们的患者有并发症，他们在这里就接受2个小时，有时候4个小时的静脉注射。而且呢，那个时候的药物呢是特别的昂贵，有时候呢是整千块，就是单治疗一种并发症。
我在美国受训的时候，那个时候我的病人里面呢，大概有58%的病人都是属于艾滋病病患者。那么回国的时候呢，就看到本地的情形，很多呢都是非常年轻的患者，非常的无奈，就是他的人生非常的短暂，他们是被遗忘的一群。所以那个时候就想到说，如果我们也把他们遗忘了，那么会是怎么样的呢？所以呢，我们就在1995年的时候呢，就做了这个艾滋病的计划。我们的宗旨呢，就是跟他走完他的人生的路程。当时你完全不会顾虑说你身边的人怎么看你吗？老实说是有一点那种担忧，因为很多人都对这个病症呢有很大的误解，同时呢对医疗人员也有一定程度的误解。他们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你会选择艾滋病作为你的专科研究项目？是不是你也有一点不大正常，或者是脑筋不正常，或者是心理不正常之类的？所以当时家人会支持你吗？我的家人在这方面有一定的尝试，所以他们不会对我产生太大的那种阻力。其实他们都非常的鼓励我。那么艾滋病那个时候呢，是一个不讨好的项目，也没有人觉得说他们有需要做这样的一个项目。那么还有其他的项目是我可以选择的，也许在经济回报方面会比较好。但是我也经过一个长时间的考量之后，我觉得说我们不能够将一群已经被遗忘的人再度被遗忘。所以至今为止，你觉得是收获比较大，还是失去比较大呢？其实我学到很多，就是如何对待另外一个人，如何对待我们的患者，如何跟他们建立一个很好的一个关系。我曾经有一个患者，他就拿了一串粽子过来，医生，我给你吃粽子。因为那个时候我就觉得我不想吃粽子，我说不了，我不吃了。他的感觉就是哇，这个医生拒我之外，你想我的食物不健康吗？或者是什么？其实过后呢，他有跟我提起，他觉得那个时候他有点受伤。其实当我们接触到艾滋病病患者的时候呢，你了解到，单单拿起你的笔开那个药方是完全不足够的。有时候呢，半个小时的门诊的时间，25分钟是听他们诉苦。但是我觉得说，当他们走出我的诊所门口的时候呢，他们会觉得比较舒服，不是因为那个处方，而是他们找到一个人可以听他们讲一些他们痛苦的地方。这里呢，就是我们的病人护理中心。这个中心是我们在1997年的时候成立的。那个时候呢，就是由我们的工作人员，还有我们的很多志愿人士，觉得说我们应该为我们的艾滋病病患者做一些东西。那么就是这样子成立了这一个中心。那么这就是我们的病人护理中心的内部。这个可以说是一个大厅，也是我们的患者和我们的志愿人士在这里聊天或者是交流的一个地方。那么在这里呢，我们就摆了一个桌子和椅子，就是他们可以在这里休息，也可以在这里用餐。开始的时候是相当困难，可以说是很多我们的患者，他们对我们也没有信心，而且呢，他们觉得说，也许我们会把他们的身份暴露。所以我们经过一段时间的努力，才能够赢取他们的那个信心。我们有厨房，厨房的主要的用意呢，就是当我在开始跟病人接触的时候，我们就了解到，有时候病人呢，他们有一种自卑感。这是我给他们的一个考验啊。我就说，我做了一个厨房，你们煮饭。你煮我们也吃，我们大家一起吃，就是说我敢吃你煮的饭，我们一起吃同样的饭。我们有一个患者的工作室，就是主要是做一些手工。那么这些手工呢，我们就会摆设出来，主要呢也是让他们能够筹集一些款项来支持他们的这些活动。其实这个可以说是他们的一个安全的避风港，他们都很喜欢这里。我就记得我有一个病人就告诉过我，当我扛坐的时候我要坐起来，当我可以坐起来的时候我要站起来，当我站起来的时候要走，我就走给你看。其实他做到了，他做得很好。
在这么多年当中，有没有哪一些病人的故事，或者是你接触到的病人的案例当中，给你比较深刻的印象的？其中的一个例子，他是在90年初期的时候被诊断，因为那个时候没什么药物，他们的生命只有1-2年的时间。他就讲到说，也许我应该把我的屋子卖掉，也许呢，我应该把我的现金就分配给我的家人，所以他就那么做了。做了之后呢，我们开始告诉他，现在艾滋病是可以治疗的。现在问题就来了，健康回来了，但是金钱没有了。在他的心理上是非常非常的辛苦。我感觉到对他有一定的那种愧疚。那么到目前呢，就是艾滋病患者可以说是完全恢复健康，有很好的药物，并发症的发病率可以说是降到很低很低。我们现在的主要呢，就是如何让艾滋病患者可以更好的融入社会，可以跟普通一般正常的人一样的，完全没有太大的阻碍，可以正常的生活。90年代的新加坡，传染病专科才刚起步，而艾滋病更是一个当时大家知道的非常少的病毒。梁教授当时明明有选择，可以走一条比较好走、回报比较高的路，可是，在使命和金钱之间，他选择了使命。他选择研究艾滋病的理由，还有想要帮助艾滋病病患的决心，特别让我敬佩，也让我深深体会到什么是医者仁心。你在这里工作了这么多年哦，有没有哪一些比较有趣的事情可以分享的呢？其实这里的地方很大，有点像度假村啊。它就是很典型的英式隔离病房，因为它是有点度假村的感觉，所以有时候病人觉得说在这里休息是相当不错的一件事情。其实这里呢有很多果树，很多不同类型的果树，但是因为我们扩建的时候呢，都把那个果树都消除掉。还有以前还有榴莲树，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很多工作人员就等啊等啊，看看有没有榴莲这样子掉下来。还记得在旧的传染病中心，你的第一个挑战、最困难的挑战是哪一场疫情吗？第一场疫情是1999年的时候，那个是利百病毒。利百病毒是从猪传给人，所以那个时候呢，主要就是宰猪场的工人被感染到。那是我第一次接触到全新的不同的病毒，可以说是在毫无经验的那种情况之下，来做一个医疗上的一个配备了。利百病毒方面，当时学到什么或者累积到什么经验？那个时候可以说是有一点比较混乱了，忽然间带了50个宰猪场的工人，那么就到我们的诊所，非常的拥挤。如果利百病毒它有那个人传人的性质的话呢，我想呢我们都有很大的麻烦，因为我们就是把所有的人都聚在一起，我们的工作人员的保护服也穿得不足够。是，所以从那里开始，我们就感觉到最重要的一点呢，就是我们要做好我们的分流的工作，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我们的诊所里面呢，已经具备了一定程度的那个一站式服务。因为如果有一个患者是在一个不经意的情况之下，我们把他送去另外一个地方，比如说照张 X 光，或者是做一些其他的东西，我们可能把这个患者的病毒带给另外一个医疗中心。是，所以经历了这么多场不同病毒的疫情，你觉得哪一场是你印象最深刻的？其实每一场疫情呢都有它的特性啦，都有它的特点，都可以从中学习到很多东西。如果讲到它的那个冲击力，2003年SARS。Health authorities here are taking measures to prevent the spread of the killer pneumonia. Channel News Asia. 我还记得星期五的时候呢，就接到卫生部的通知，就是新加坡是相当不顺畅的一个症状，那么呢，就开始启动传染病中心。刚好呢，那天也是我们的 Dinner and Dance， 所以我就没办法去参加 Dinner and Dance， 就要留下来工作。所以当时他们来的时候，应该第一步就来到这里。这是我们的第一站，就是当病人来的时候呢，他都要经过这里。那么这里也是我们
们最重要的一个分流站。如果他们需要隔离的话呢，就直接从这里呢被隔离。这是隔离病房，这里隔离病房。所以当时隔离病房里面的床位够吗？其实这里呢只有大概20多个隔离病房，所以明显的是不足够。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呢，我们就扩建了另外一组隔离病房。教授，这里就是临时扩建的病房，对吗？对的。还记得当时可以容纳多少病人吗？或者病床？这边呢总共呢有4组，每一组是20个床位，所以总共呢我们就增建了80个床位。那个时候呢，主要呢我们就让疑似病例在这里接受治疗，每一个就是一个隔离的一个房间，里面呢就有一些特定的设备，还有厕所啦是在里面。那么我们就尽量的有很多的玻璃在这里，窗口的玻璃，还有另外一个就是窗口也是玻璃。玻璃是因为方便观察，方便观察，还有就是方便他们跟外界还有一定的那个视线上的那个接触。还有另外一点呢，就是因为它是一个单一的，所以我们就用一个单一的冷气机，给每一个病房有冷气。它的整个结构呢，就是冷风呢就吹到病人的病房里面。但是这个热风就吹到走廊，这走廊是我们的工作人员的走廊，所以那个时候是相当的辛苦，因为很热。还有呢，就是这个风吹出来是非常的热，再加上那个防护设备，非常辛苦。如果回看你以前当初那个时候，你为什么会选择传染病学这门专业呢？我本身对免疫系统有很大的兴趣。那个时候感染科其实是一个全新的一个项目。那个时候呢，刚好我们就请来了一位从美国毕业的一个传染病专科医生，他是 Dr. David Allen。当他来的时候，他带来了活力，他也带来了他这方面的那个专科的经验，还有他的能力。所以那个时候呢，我就想，其实传染病是一个非常有趣的项目。所以这位美国的医生其实影响了你的一生哦。它影响了我的选择，那个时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选择。医生very modest person, very intelligent, very observant. So all of the trainees spent a couple of years with me, and then I arranged for them to have positions in the States at various institutions so that they could get other exposure, bring that back, and help fertilize what was going on in Singapore with regard to infectious disease. So she chose to go to Los Angeles, which I thought was very interesting because Los Angeles is a pretty libertine kind of place, and I think values-wise may not necessarily perfectly match up with her values, but she felt it was an important place to be to further her understanding of the world and systems and how to get things done. So I thought that was a really telling characteristic of her, not let possible preconceived notion interfere with her desire to gather information. 传染病学是属于内科，所以为什么当初会决定要选择内科而不选外科？其实当我刚毕业的时候呢，那个时候我就想要选择小儿科，对小孩嘛很有兴趣。但是我做了4个月的见习医生，就感觉到情形是完全不一样的。跟一个很健康的小孩玩耍是很有趣的，但是当你要接触一个患者的时候呢，就完全不一样了。我从来没有想过外科，因为外科一般上呢，主要呢就是动手术，你的思考呢比较单方面，就是说需不需要动手术。内科的话呢，你必须要总结很多不同的病症，然后呢才做一个初步的检讨，然后呢再做检测，然后再把这些信息全部都加起来做一个诊断。所以呢是要经过很多方面的思考，可以说是一个大脑的挑战啊。我对这方面是比较有兴趣。I want to congratulate the completion of NCID. 2018年底，就传染病中心走入历史。位于陈笃生医院旁的新国家传染病中心也开始投入服务。但是没有想到，中心启用不久，就碰上了2019冠状病毒疫情爆发。在疫情的高峰期，曾经出现一天病例超过1000起的情况。由于病例多，床位的情况也相当紧张。梁玉新教授的办公室就在国家传染病中心内，我现在就要向他了解当时的情况。
现在我要带你去的就是我们的访客的登记处。那么进到这里呢，就是我们的负压病房，里面的气压呢是比外面的来得低，所以呢空气只能够单方向的流动，我们可以确保外面的空气呢其实不会被里面的污染。所以总体来说，这个大楼呢，我们就有330个床位，但是在高峰期的时候呢，其实我们有500位病人在这个大楼里面。像这个透明的玻璃，它的用途是什么呢？主要呢就是当我们的工作人员需要把一些物品从外面传到里面病房的时候呢，其实他们只需要经过箱子传送过来，他们就不需要进入病人的病房。而且我也观察到这里很明亮、很透明，所以在设计的时候是有想到心理的因素吗？对的，就是我们尽量能够让他们感觉到他们跟外界并没有完全隔离，他们可以看到外面，那么同时呢，他们也可以看到外面的这里。所以这也是护理人员的工作室。对，所以这个也是一个比较特殊的一个设计，就是说其实我们的工作人员可以坐在这里直接观察隔离病房里面的病人。所以有一个互动，不会觉得说很孤立。他们不会觉得很孤立，对我们来讲呢，工作人员来讲呢，是有直线的那种视线在我们的视线里面。是，这就让我想起我们在旧传染病中心参观 SARS 隔离病房的时候的那个情景，那个功能是相似的。对，所以我觉得说我们应该不断的吸取不同疫情所给我们的经验，和不断的进步。一般上，世界大流感的时候呢，是每个几个世纪都会回来一次。当这个冠状病毒再来袭的时候呢，就是现在的COVID-19， 我们就想说，也许我们已经有很好的经验了，因为我们已经经过了2003年的 SARS 的冠状病毒。其实完全不然，这2个冠状病毒，它的特性是很大方面说是很不相似的。它的特性不一样的地方是在哪里呢？最重要的第一点呢，就是它的那个传播力。一开始发病的时候呢，我们就从它的样本里面看到非常高数量的那个病毒，那就是说它的传播力在很早的时候就已经开始了，无症状传播，或者是在还没有症状之前也可以传播，而且传播力非常的高。COVID-19 我们需要动用整个社区都要明白这个病毒是怎么样传播的，为何我们要戴口罩，为何我们要洗手，为何我们要保护我们环境的卫生。我马上来欢迎我们今天的嘉宾是国家传染病中心主任梁宇欣教授。梁教授，欢迎您。目前本地社区感染的情况算不算已经？我们早前访问了国家传染病中心主任梁宇欣教授，来听听他怎么说。在跟外界接触的时候呢，它本身就有一定的风险可能，所以在我们本地来讲呢，在入境的旅客的时候呢，我们就会问他们有没有一些症状。梁玉新教授在2020年可说是曝光度最高的医疗专家之一。打开电视，翻开报纸，经常可以看到他向媒体解说有关冠状病毒疫情的信息。去年11月，他入选 BBC 英国广播公司全球100大女性排行榜，肯定了他在对抗疫情方面的贡献。他也是入选这个排行榜的第4位新加坡人。2020年，冠病疫情改变了我们所有人的生活。那2020年对梁教授来说，又是怎么样的一个年份呢？在疫情的最高峰期的时候，那么多的病例我想这里肯定是非常的就是忙碌，但是会不会混乱呢？混乱一般上是不会啦，但是忙碌是一定会有的。那相较于当时，现在的工作量应该相对少一点吧？其实也不能够说会有太大的减少。整天的工作之后呢，晚上呢还要跟其他世界各地的学术者交流，可以说是有时候整个晚上。回看过去1年你觉得2020年对你来说是一个怎么样的年份呢？我觉得是一个就这样子流失的一个年份。回头来看的话，2020年其实没有带给我们太大的回忆，除了就是工作、打仗之外呢，其他可以说是一片空白啊。就是会觉得2020年
白过了呢？白过了。可是从另一方面来看，又学到了很多的一些宝贵的经历。对，所以对抗疫情来讲呢，做了很多，但是对其他方面呢，完全是空白的。所以会想要弥补吗？有时候就觉得好笑，因为有时候忽然间人家就问你，刚刚来的这个地方，上次是多久之前？2020年是在哪里？其实完全没有这个印象。这个是我们的一个小小的休息室。我们设计这个休息室呢，主要考虑到如果有疫情爆发的时候，有时候他们会太疲倦，有一个地方可以让他们休息。是设想周到。你有在疫情的高峰期在里面休息过吗？我没有，但是我希望有一些同事他们可以休息，也有一个扛坐的椅子，可以让他们比较轻松一点，可以躺下来睡个小眠。对，但是我想他们都没有这个机会，就太忙了吗？太忙了。那么回到这个新的国家传染病中心NCID 这个徽章据说你特别喜欢它的设计为什么呢？我们的宗旨就是保护新加坡人免受传染病的干扰。这样子的话呢，在徽章里面呢，你就可以看到一个 shield，一个盾，还有呢，重点呢就是放在人和创新，所以一个人和创新就在徽章的中间。OK， 原来有这样的一个意义。所以对国家传染病中心的未来你有定下什么目标吗？我想最重要的呢就是人力的培养。第二呢，我们还要继续在科研方面努力。在传染病的领域里面，如果要做得很好的话呢，什么东西都要及时。就是如果我有一个患者来我的诊所，他是一个疑似病例，我要在很短的时间里面，很有效的、很正确的来确定他是不是已经被感染。但是这一方面呢，我们还是在科技上没有办法达到的。如果我们能够提升我们的这个科技，可以很好的及时检测的一种方式，那么就可以带给我们很大的科技上的突破和进步。所以你的目标是放在国际舞台上的。对，我觉得新加坡是可以做到这一点。因为如果你是从整个疫情的控制的角度来看的话呢，新加坡是世界数一数二了。这里就是你平时办公的地点。对，这就是我们的开放式的办公室。那和以前比较起来，环境有很大的不同。对，这个是新的，所以它的空间比较大。那么我们的工作人员之间的距离也比较大。就感觉空间比较宽阔。比较宽阔。那这就是我的一个小小的办公室。你的办公室。对。其实一进来就被2尊关公吸引，为什么会有2尊的关公像呢？这是我从中国带回来的，所以主要呢就是因为我觉得这种正义感。所以这是一个很正面的一种形象，所以我很喜欢这样的一个正义感的形象。然后《三国演义》里最喜欢的人物也是关公吗？我最喜欢的其实是诸葛亮但是我觉得说把诸葛亮的塑像拿出来，可能没有那种很鲜明的那种感觉。其实这个空间虽然小，但是有你很多个人的一个风格。这里有一幅画，我可以拿上来吗？好的，好的。哇，这也是我的同事给我的，就是在我生日的时候呢，他们就做了这幅画给我。The Incredible Superwoman 女超人对抗病毒 SARS、Ebola 还有 Monkeypox。是有点夸张，也有点好笑，所以我就不怎么敢把它挂在墙上。但是我很感谢我的同事，他们给我这幅是一个很大的鼓励。是的，是的，我也觉得这个很特别。在医疗的行业，医生或者是主管级人物以上的阶层毕竟是男性居多，所以作为当中的少数，你觉得你有面对怎么样的一个困难或挑战吗？困难和挑战，我想是无可避免的，然后要看你个人的心态。我们每次都说我们是需要男女平等是我们的口号啦，男女平等。但是真正的可以做到男女平等吗？我们要看你从哪个角度来看。大家一起工作的话呢，给我们各自一定程度的尊重。如果能够达到这一点的话呢，在工作范围里面可以说是可以达到男女平等。最重要还是心态，就是说，如果你真的觉得你比不上别人，那么你就永远比不上别人。如果你觉得说你要超越的话呢，你就要努力的超越，不要认为自己不平等，不要认为自己做不到，
其实我们可以做的比男性更好。其实，在这些纸张里面，其实有一张很吸引我的，就是 Happy Birthday Mom。对，这是女儿还是就是儿子？我的女儿啊，女儿。我最小的女儿，她在2年级的时候就画了给我。画了给我之后呢，我觉得说挺不错的。那个时候就鼓励她，就一直放在我的办公室里面，一直到现在。还有一个 Outbreak Preparedness Research， 这个是我在3-4年前就构思的。我觉得说是一个整体的一种怎么样对付疫情之间爆发的时候呢，所需要做一些科研。我一直放在这里，因为它给我很好的指示。因为有时候呢，你转过头来一看的话呢，你就知道哪一部分呢，你还是要继续再努力。所以你平时工作这么忙碌，有时间陪家人吗？有个时候呢，我就想说，也许我太过忽略他们，是不是应该做一些 part time， 就是花多一点时间可以陪他们。其实呢，我的小孩呢就很快的就回答我了，他们说：“妈妈，你千万不要这样做。”为什么呢？主要呢，他们觉得说，如果我在家，我会强制他们读书，我会唠叨，我不给他们自由。我也问过我的小孩，到底我是怎么样的一个妈妈？他们觉得说还可以，就是你不管我，我更开心，就是我有比较多我的自由的空间，没有人一直跟你唠叨之类的，他们觉得说很好。他们有任何一位是想要就是跟你从事同一个行业的吗？根本没有。其实他们给我的答案都非常非常的简单。他们说：“妈妈，你做的太辛苦了，你的报酬太少了，我就不愿意跟你一样。”从你的个性来看，感觉是似乎比较乐观。我的观察是对的吗？我想应该是是属于比较乐观的。但是有时候也有悲观的一面呢，就是有时候看小说啦什么之类的哈，还是会有一点点那种悲观的那个情绪，那种情绪或者是那种感觉。但是我想我的人生的主要呢，就是如果有困难，我就一定要克服它。是那种克服困难之后的成就感，可以带给你很大的那种鼓励。我觉得说最重要的是要活得快乐。梁玉兴教授给人的印象向来是专业冷静，但这次的接触让我认识到了他不同的一面。作为国家传染病中心主任，梁教授的工作量还有压力肯定非常的大，特别是现在面对疫情。不过他还是非常有耐心，把许多重要的经历和决定，包括事件的背景都一一告诉我们，把事情交代得清清楚楚。或许是他当医生时所培养出来的习惯，不过这或许也是他的个性。梁教授说话非常温和，语气平稳，几乎感受不到他情绪的起伏。不过透过他的分享，可以感受到他的内心其实是很温暖的。他说自己慢3拍，需要时间思考。很多人都说我是慢3拍的，一般上就是一个问题的话呢，你必须要思考。你思考的范围里面呢，不单单是现在，你要想到这一步你做了之后，第2步、第3步会是怎么样的。所以呢，我会比较慢，我的反应会比较慢。但我觉得他的思路其实非常的敏锐，而且我可以感受到他内心的力量。我没有戒指，我也没有戴手表，我也没有戴手环。有时候我们不了解，可能戒指里面会藏着很多的细菌，因为你洗不到嘛。还有呢，碰过了一些可能被感染的东西的时候呢，就要很勤快的洗手，所以就养成一个习惯。现在有木瓜树啦、香蕉树啦之类的如果看它们结果，又可以食用它的果实，其实是一种满足感，很快乐，快乐，有收成的快乐。对，还可以分享。